這個富婆好卑鄙，騎壞了馬，反而還怪馬不行，讓女孩趕緊帶着馬兒滾蛋。可就在馬兒小黑以為終於能跟女孩回家時，馬場那邊卻傳來了噩耗。昏暗的天空下，女孩泣不成声，她哽咽着對小黑說，等自己存夠錢，無論小黑在哪兒，都一定會找到他。得知自己已經被老板賣掉，小黑的心痛到快要抽搐，健壯的雙腿也几近麻木。不過他依然坚信女孩会找到自己。離開了女孩，小黑被販子帶到馬市，悲傷的他在圍欄裡不停地發着狂，希望不會有人看上自己。然而這個老黑卻偏偏相中了小黑的孤傲，他把小黑騎進大山，幫他搜救那些在山裡迷路的人。身處自然，小黑想起了曾經無憂無慮的日子，也讓他更加懷念和女孩在一起的時光。新的生活雖然危險，但小黑卻很自豪，因為他知道如果女孩看到现在的他，一定会為他感到驕傲。這天山裡突然下起暴雨，老黑為了救人，被卡在湍急的河水中動彈不得。眼看洪水洶湧而至，關鍵時刻老黑切斷繩索，叫小黑獨自逃命，自己卻被大水沖走。可是重情義的小黑又怎會一走了之？他沿着河岸狂奔，與洪水賽跑，像一道黑色的閃電在生與死的邊緣穿梭。小黑從來沒有這麼快過，他奇蹟般的跑贏了洪水，提前擋在河道上，救了老黑一命。回到基地，受傷的老黑被送往醫院，然而留下來的警察不會養馬，不知道要給小黑蓋上毯子。等老黑回來，看到小黑的樣子，急得失聲痛哭。小黑癱倒在地，脫力與失溫讓他患上了嚴重肺炎，已經奄奄一息。彌留之際，小黑仿佛看到了女孩，他想起了女孩的承諾。女孩說過，無論在哪裡，無論有多遠，她一定會找到自己。希望的力量是無限的。当第一抹晨光照进房间，小黑猛然站起，一声嘶鸣，成功熬過了危險期。不料小黑雖然挺了過來，可老黑卻先堅持不住了，傷病讓他不得不提前退休。走之前，老黑把小黑賣到鄉下，因為那裡的農戶承諾會好好對待小黑。然而農戶撒謊了，在這裡，小黑幹着最重的活，吃着最差的草料，睡着最髒最冷的農舍。到了大雪紛飛的冬天，農戶甚至都不肯給他披條毯子。可是每當小黑堅持不住的時候，耳邊總會響起女孩的聲音，讓他不要放棄。冬去春來，轉眼就是7年。小黑被賣到紐約，負責在公園裡拉馬車。車夫是個好人，每天只讓小黑工作3個小時。可儘管如此，小黑還是開心不起來。這座城市裡有女孩的味道，可無論小黑怎麼找，都看不到那張熟悉的面孔。又過了一段時間，車夫患上重病，只能把小黑賣給別人。黑心老板為了掙錢，把小黑關進陰暗的地下室，要他每天至少工作15個小時。很快，小黑就累垮了，他癱倒在街上，無論馬夫怎樣驅趕、抽打，都不能再站起來。可就算是這樣，黑心老板也不肯罷休，他叫來屠夫要把小黑殺掉賣肉。小黑奮起反抗，一個漂亮的回旋踢把其中的光头踹到牆上。然而這只能拖延時間，在人類面前，就算是最強壯的動物也難逃死亡的命運。突然警察衝進馬廄，乾脆利落的把屠夫抓走。就在小黑疑惑不已的時候，女孩出現了。女孩眼裡迎着淚水，腳步顫抖，緩緩向前。他不敢去想馬兒這些年到底經歷了什麼。小黑以為自己在做夢，直到女孩的手輕撫上他的額頭，小黑這才敢相信女孩真的來了。女孩不僅兌現了他的承諾，還實現了曾經的夢想。這10年裡，他拼命工作，找到小黑以後，直接用畢生積蓄重建了馬場。乘着霞光，他們縱情奔跑，在天空和海洋的畫卷裡逐漸融為一體。現在，他們再也不會分開了。